大家好，那今天又多更新了这个两个活动。那第一个是，生命宝石兑换应该是今天才有吧？应该今天才有，我昨天没有看到，有可能是昨天有，然后我今天才看到，不确定哦。好，那我一样会照习惯先换掉这个，因为我这个宝石特别多。好，然后还多了这个勋章大兑换的活动。好，那我一样会用这个300个碎片去换任选的勋章秘籍哦，这基本上是我每次必换的。然后昨天我们消费到12200的钻石嘛。好，那我们准备要来继续抽这个元素。好，那昨天各位知道我们抽了62抽都没有抽到嘛。第一抽58抽抽到，那第二抽62抽都还没有抽到。所以说今天应该很快就会出第一个红色的元素哦。好，开抽。我还以为第一抽就来了，结果只是一个四边形吓吓我。哦，还是四边形。好，抽到一个数字之后基本上它应该会慢慢的变大。我昨天估计是大概100几的时候出嘛。所以应该是差不多了啦，快来了。好，就这发了。好，地的。又抽了15抽的时候抽到地哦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。15000，哇，这样有点偏贵。第一颗6000，第二颗9000啊。哇，第二颗9000才出。好，那我们继续抽。我们这一件练心好不好？我们一直到目标是红色的，目标红色的。今日不再提示。好，反正我就是要把它抽完嘛。不然我一直按手指也酸了，我们就直接一键给它跑完。我怎么感觉它自动的好像没有比我手动的快多少？尤其当它在跳这个，跳到另外一个宇宙的那个地方的时候，好像比我手动还要慢。好，第一抽是 105, 应该说第二颗啦，本期第二颗是105抽的时候出来的。那等一下我估计应该差不多40几，剩下40几或者是50几的时候会出吧。好，现在已经到了66哦，剩下66次了。那到现在都还没有升上，好像完全没有到永恒之心过。好，已经快抽完了。我这样子用一键，是不是感觉好像更惨啊？按得好快哦，已经50几抽了。正常来说应该已经要，应该差不多要出了，结果我们还在第一个暗淡之心哎。继续黑一波吗？刚刚是15500嘛，那现在哇40几了，干还没，真的假的啊？那我们这周抽了，现在65抽了 ，OK， 又是地啊，运气有没有这么好啊？68次，来我们来看一下花了多少的钻石，8000，接近8000，8000一颗，哇，不便宜耶，不便宜。好，那我们剩下还是继续抽，虽然我不觉得会抽到啦，不过继续抽，这是我们手动点好了。哇，两颗都地呀，运气真的是没谁了我。38抽要抽到一颗，基本上，哇，运气真的要非常好啦。正常应该是60几抽的时候出，应该差不多啦。好吵，我的讯息好吵。好，最后20抽，来，没有。
好、啊，我觉得身上什么星根本就没屁用，因为你抽奖次数没到，他就不给你哦。身上永恒之星，他不给你五边还是一样啊，都给四边的都一样。好，最后的九抽，哇，没机会了，又往下掉啊。二一，好，今天次数用完了，那今天得抽到两颗，昨天120抽，加今天120抽，240抽，只抽到三颗啊！哇，这个是我黑还是他几率这么低啊？好，好，那我把刚刚抽的两颗地的元素石已经安装上来了，那现在的战力是多了大概是五万，大概多了5万。五万的地的元素，大概多五万的战力哦。然后呢，我们今天要来打这个跨服竞技场里面的王者殿堂。好，我们一阵子没有打王者殿堂了。然后呢，哎呦，拉不动！哇，疯狂钻石奇侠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二月份的奇侠好了。哇，这两队实在是有点太猛了哦！如果说一队还有一点点机会，两队都这样子的话，好，拼看看，打不赢就算了。然后我们把所有的强度都摆到二队。好，我们摆这个竞技场的阵容。好，这个样子好了，这个样子我觉得，哎，等一下，这是防守阵容。好，我们朝攻击阵容这边调一下哦。好，一队我们的话就不管，然后我们二队就调这样子，调这个完全是跟我们主队是一样的阵容。好，我们看试试看能不能够一队拼赢他两队。虽然我觉得难度很高啦，难度很高，因为毕竟在跨服里面，要能够一队吃两队的很难啦，尤其是这种强度的对手。好，一队基本上就直接送头。好，六门的拉尔夫基本上应该全都六门啦，只要能开的，他这个时间点能够开的应该都是六门，没有任何疑问的。结果一队就随便摆了，因为 无所谓啊、喔、他已经打不死任何一只的，所以我没有完全没有造什么站位啊什么搞，没有，就是随便，因为应该打不死任何一张卡。火草会不会有机会？如果包子开大小技能杀中间，搞不好有机会打掉火草。不过其实也没有差别，因为等一下交上来，火草也是一下就被刷掉了，所以有刷掉火草跟没刷到火草基本上没有影响。好，打这一列就不用说了，完全没掉什么血皮啊。好，其实连麦卓都开了，那基本上其他的应该也都六门了，只是差别在于他现在的阵容还没有那么新啦。我想我比较新的卡好像也只有胖猪一张哦，也只有这个胖胖一张哦，其他的卡他到现在还是比我的来的，因为六门都有开嘛，那我很多还六门没有开，麦卓根本就没有，然后
狗粮我也没有六门。好，不过我们成功把他的体系回合脱掉就好了，接下来就全看二队的发挥。只要他狗粮不要太烦哦，把我的胶的血量给反掉了，基本上应该是，我自己觉得是有机会啦，因为我们还有，毕竟在王者殿堂里面嘛，还有这个一点点的让的比例。哇，他狗粮哦，终于死了。狗粮打不死啊，血这么多。好，只要没有减员的话，我们二队就有机会。好，而且不要吃到我的一些这个什么奇怪的招数哦。欸，他麦佐不见了，好像是因为刚刚打到我的女太，然后女太的血色荆棘吃掉他 20% 的血，所以就直接被吃掉了。好，二队上来，我的胶的血量还算是在一个正常的值。好，那有机会了。而且他没有捡攻卡，好，没有捡攻卡代表我等一下只要撑过第一波就有机会反杀他，因为攻击没有被捡嘛，代表我输出一样是很爆炸的。哇，他的胶为什么不放开场大？三攻一技一防，奇怪，为什么他的胶不放开场大？好令人好奇啊！不过算了，好，拉夫补上来，然后解控我们的胶，应该会赢。哎，不会解控，好，没关系，我们的这个，哎，拉夫不是有一个解控功能吗？红品的时候，好，没关系，至少狗粮可以捡就好了。等一下再去了解一下。还是我记错了。哇，那个胶没有开大，哎呀，干！他第一个回免疫负面忘记了。我以为在他没有开大的情况下，我们把他一直狂冰，就很有机会赢。看起来是赢了，因为对面我看起来都是旧卡，应该很难跟。我场上冰库六门啊，狗粮啊，胖胖啊，这种卡来做这个，对，没错，这场应该赢。行くぞ。哇，拉夫还是很能扛哦，在这个四个月前的王者殿堂里面。胶收掉，差一点。他这个好像还是第一条血而已哦，不过基本上胜负已分了，因为我们一张卡都还没有死。有啦，女太死了，不过补上了拉尔夫，基本上好。那这场我们就直接跳过。终于哦，那我们二月份以前的也全部都刷完了，二月份以前的全部打完。好，再来是三月份的。好，跟刚刚差不多。
那我们就一样的阵容来打，就是意思就是差不多的意思是两队的战力都是平均摆，那我没必要去两队都要吃，我们就一队看能不能吃两队。第一队就直接送他了。怪招皇之前也都是宗师组的第一名，但是他应该是弃坑的，他就是没有在，不知道是本人玩还是没有在出，还是给人家玩了，所以就已经比较没那么夸张，但是还是超强，因为他以前的这个奠定的基础还是一定都会在。好，一个回合被全部清空，也是在这个料想之内。不过没关系，我们无界在第一队，代表一件事情，我们的好包子哎挂了。好，无界代表可以拖到第三个回合，因为他等一下会复活一次，所以没问题。真的全部都六门的、哦，除了这个 K 之外，因为 K 三月份的时候应该是还没有开启六门的。好，二队上来。基本上应该可以全部清掉啦，除了这个 K 的免死完之后应该有点硬，那应该也可以哦、喔。好，应该可以全部一回合收掉，那剩下援护上阵还有这个复活隐身回来的紫苑吧，我猜的啦，应该是因为没问题。好，大猪也开场大，然后超奶开场大，等于我们全部的都开场大。除了狗粮，哇，大蛇啊！我比较担心大蛇是一件是为什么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大蛇等一下万一复活的话，我就被拖到第三个回合，被拖到第三个回合，他的二队上来，我麻烦就大了、啊，麻烦大了。好，其他我都不担心哦，只要大蛇不要复活就好了。其他的，好，女赛炸一波，虽然应该也是一发就没了。对，哎、欸，没有，他的大蛇没有复活，很好，那我们运气不错、哦，直接紫苑打掉，我们就到第二队。超娜最后把大家血量补上来，第二队。好，他的二队阵容除了超娜跟娇之外，都已经偏旧，应该说都是旧卡，但是超娜跟娇比较能够在现在的版本生存。好，那我们只要撑过第一波就可以了。打续航战的话，一定是我们占优势的。好，女上也没挂，非常好。六个大还他。炸一发六百万。哇，那看来我们现在可以打到，搞不好三月份也可以全部打完。因为要看起来，因为这个时候的卡、欸、其实也还好，只是刚好阿干被恶魔战魂把我的胶给用掉了，不然这场刷两下可能就打赢了。
好，不过应该也还可以啦。这个照这个样子来讲，他的第二回合应该也没有办法造成太大的输出啦。恶魔战魂给超纳带算是比较少见的用法，大部分都是给狗粮带比较多。好，拜托不要再控超纳了，让我的胶好好的刷一下。好，免死触发，再刷。后风魂没上班。收掉。好，这个样子应该是胜负已分了，我们就跳过吧。好，那我觉得还蛮有信心的哦，搞不好可以哇！疯狂钻石跟神威百合，其实应该是有机会啦，有机会，有机会。疯狂钻石呢，应该是有机会，只是明天再打好了，明天再打。我们今天十片场也够了，今天片场也够了。我们开始抽了元素，然后打了两场，好了，那我们明天再打好了啦，明天再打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明天的话我们就会消费到50000的钻石。好，那影片就到这边，感谢各位观看，拜拜。